那天我说了一个球形啊，就是四级的一个球形啊，我看学员今天能打完吗？可以挑战一下，今天打完了咱们那什么，对称的啊，放四个这么一个球形边框的，对，好，四个球，先来六球，不没有顺序，最后打黑八。这个是大家可以去练的一个球形啊，练走位的啊，这是大概三级三加吧，三加到四级的一个球形。对，那个理论都一样啊，理论的话是通的，就是看大家能不能掌握了啊。它不是说难和不难的问题，它需要有准度，需要有控力啊。而且这个八号在中间会比较碍事，你走位的时候啊，那避开八号球，不能撞八号球啊。对，你稍微离后边远一点没关系啊。这个球形呢，可以让三加吧，三级以上都行。对，三加以上的学员可以练练这个球形，看看自己能不能具备这个球形的擒台能力啊。台球姿势没问题，老打不进球是怎么回事啊？哎，你看也撞球了。对，啊，这球形看着简单啊，但是一定是在三加以上才能打完的啊，就是要想办法避开八号这个球。哎，我去，这位置叫的，那么尴尬，刚好这个八号碍事，我得先打十一，十一这角度也不太好，不会又是这角度吧？又直了是吧？有一点，这又是这个角度，这是直球，基本上是。叫到了吧？这个其实没叫好，但是能打。这杆叫位没叫好啊，这是靠准度打完的。所以说这个需要一定准度啊，没有准度的话，这盘球还真不一定能打完啊。除非叫位叫的特别细，刚好是在八号球啊周围啊，正常叫位应该是叫到八号这个周围这一圈，其实有一定难度啊。四个高杆呀，四个高杆，正常应该是走边库，这是中杆或中低杆，正常应该都是这种杆法啊。高杆的话，你需要吃底过来，那不是高杆，就相当于。这球应该就是，这个就是准度和杆法要兼顾啊。你看我刚才打的那杆，其实也准度上就，它都是中远台了嘛，啊，并不是那么容易打完的，啊，角度也得较合适。五级练什么球形啊？五级的话，上次练了一个 L 型的舌彩啊，上次练来的。好球，你看又是撞了八了啊，所以这个还要走，还要控白球，不能撞八。很多人为什么提高不了？这是因为练球方法不对啊，练球对自己要求不够严格。看看，这就是平时练球比较随意的啊。真的打一个球形的时候，一旦有要求了就难了啊。